中午餐一个特别的地方哦，束缚，一个好的环境哦，一个好的地方，给个人感受一下。今天我们最后啊，广东游客啊，给他感受一下我们的特别的清迈怎么样的餐厅。我带你们看一下，分享。哇哦，你看，今晚秋前哦，来这样，他们的菜也是很好吃的。Surprise! I'm back.